开始。好，弹起来。它这里是左上右下，再伸进去。啊。好，再来一遍。啊，弹起来。它这个呢是这个右下，左边在上，左的话一个条反过来，在上面。在上面。在上面，对，从下面往上。哦，这样的是吧？对。对，卡紧，扭，大力点扭。对。好，弹下来。再来。好。好，在上面拿上面。是。对。再弹起来。好，都演示2片。都搞2片。你不说是退来了，我谁跟你说退来了？俺这得下味儿啊！俺跟你说，你跟俺说来了。对。对。你刚才说你给我说下午去了吗？你给我说你该去了吗？啊。对。从这个位置啊，从这个手影，从这个位置撑进去。转过来。啊。对。对。你这个把柄呢，稍微往外面翘一点，因为它在撑进去的过程当中啊，你看你拿着，这个。哦，你额头给你抿来哈。跟进门呐。跟进门那个地方，对吧？现在做成这个样子。对。你看着，照在这里面照。看得清楚吗？清楚。你这边撑进去，过来。